对青山强枕无沙，归雁横秋倦客思家。翠袖殷勤金杯错落，玉手琵琶。人老去西风白发，蝶愁来明日黄花。回首天涯，一抹斜阳，数点寒鸦。勉强整理乌纱帽，打起精神登山。回归的大雁横穿飞过秋季的天空，在外漂泊困顿疲倦的游子思念起了家乡。回想那些歌女们殷勤劝酒，大家频频举起酒杯，玉手拨弄着琵琶的场景。西风萧瑟，人已逐渐衰老，长出满头白发。重阳节过后，菊花即将枯萎，便再也没有什么好玩赏的了，连蝴蝶都发愁。转过身来回看那茫茫天涯，只见一抹斜阳，几只飞远的寒鸦。